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潮州人，大潮州的。我遮煮好伊个春达南瓜饭，我放白米饭，甲南瓜放做一下，then 搁吹伊个白菜花甲蒜粒蒜头粒啊。then 我一会爱食了，then 我搁煎一个日式鱼肉块 ，OK， 可能推。其实我放水放较济好咧，因为我袂记得南瓜会有那个水分，但是我是查某人，食两饭袂要紧，查甫人就袂使食两饭，大家听会懂我大概意思啦吼。迄个白菜花甲蒜头粒走落去，香一下，就个无好，无记着咩？应该是有啦，我当初叫一个吗？无好啊。还是因为只看来融合了是，应该是有啦，都来变啦，要做就过好了。OK， 我食了 OK， 我接播了。